Hello，兄弟们啊，又是我。那这期可厉害了啊！然后呢，之前刚做了一个就是 C3大成啊，这个学校飞机起飞跑道这个，后来我研究半天啊，就感觉做的是有点儿不太符合就是现实这种建造方式啊。因为你不可能说是把这边拆掉之后啊，然后去下边去做个那个跑道啊，除非是 PVE 啊，这样做可以。但是如果你在 PVP 的话，你像在这个学校顶上啊，你做完防御之后啊，你不可能是把这个防御墙拆掉啊，然后另外起个平台去起飞，是吧？经过这2天研究呢，发现了一个小技巧，我不知道之前有没有人发现啊。就是这2天我是刚刚试飞了之后发现了一个起飞的一个小技巧吧啊。它只需要很短很短的地方啊，也就是3个格啊，3个地基的位置啊，就能够把飞机起来啊，飞起来。你只需要什么？做一个3个的这个地基啊。但是你这个地方需要架个什么？架个那个2层的这种啊，对，这个也行，在这儿啊，就大体这么做一下啊，大家看看什么意思就好了啊。然后这边做这个，然后呢，做个斜面的一个屋顶。这个地方也是一样啊，只需要这么短啊，飞机就可以起飞啊。现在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啊。不过还是老问题啊，它这个降落肯定是还是需要这个跑道的啊。我现在还没有找到正确的方法哈，去怎么样让这个飞机降落，慢慢降落。但是起飞我是找着方法了啊。好，只需要这么短啊，看好了啊，看好了，你按着空格把这个滚轴拉高，看了吗？然后松空格起飞，看明白了吗？按照空格，当它把这个滚轴你拉到最高啊，这个就能起飞，就直接利用那个平台就可以起飞。这是一个就是短距离起飞啊，现在飞机应该是好开多了啊，我不知道之前有没有这种情况啊。你包括在哪儿都一样啊。我再给大家试一下，就是2个也行，你只要是在那个飞机这个地方啊，2个也一样啊，然后拉高啊，其实不用按照空格也行啊，不用按空格也行，就这样就直接可以起飞起来啊，就很容易。所以说啊，有了这个技巧之后呢，起飞是没有问题了啊，就是很短的一个距离啊，我也不需要很长的跑道，起飞是没有问题。但还最关键问题，你能起飞，你得能降落，对吧？降落这个问题，你像其他地方还好点儿，但是你像 C3第4这个大成这个位置，你像这块停机也不是说停不了，是因为我这个飞机是真的是刚接触啊，就好多这个技巧都不太熟练啊。你包括这个起飞行，
就唯一就是差的这个降落啊。降落这个不知道有没有这个兄弟们有没有比较好的技巧可以拿出来分享一下啊？它这个位置确实是有点短。这个地方呢是我之前那个 C3那个大成学校顶上那个原版的那个原来那个建造一个这么一个模型啊，基本上没动啊。这边就是唯一把这个车库拆了，这边做车库的地方拆了啊。到时候车库可以应该放到这边啊，因为这边不占位置啊。把这边做成一个跑道，专门降落吧啊。降落看你们个人，可能有人技术好呢，就是说能短距离滑翔进来之后，然后就是这个能够停下机来啊。但是我没学会，我确实是不会。但是起飞这个技巧呢，今天分享给大家啊。不知道是不是之前大家都知道啊？就是偶然间啊，一直做这个学校这个起飞这个视频啊，一直在研究这个东西啊。我发现哎，原来还可以这样起飞啊。尽量吧，看看有没有那个兄弟们有这个比较好的这个起飞的这个降落啊，有关降落这个技巧，大家可以私信我，或者说直接发到那个视频下方啊，然后我练习练习啊，然后把这个技巧呢分享给大家。哎，好，这一期咱们就还是简简单单啊，就到这儿，感谢兄弟们的收看，拜拜。